谁说牛肉丸必须加淀粉？我这个无糖低脂版，不加淀粉照样 Q 弹。做法非常的简单，新手小白一次能成功，好吃还没有负担。首先咱们来准备牛肉，我用的是牛腿上的，你用里脊、吊龙都可以。我这里是1斤，咱们洗干净，不需要泡血水，给它切成小块，平铺在碗里，放入冰箱里冷冻。我跟大家说一下，冷冻的原因是为了它降温，第二个就是排酸。你要想让这个牛肉丸做到 QQ 弹弹，那一定要保持低温。那像我们家庭的做法，能够保持低温的，就只能先把肉先放冰箱里去冷冻降温，然后接着加冰块，这是最保险的方法。具体冷冻多长时间，咱们来看状态，冻到这个牛肉块有冰渣的状态就是可以的。接着我们利用家里的绞肉机给它绞打上劲。为什么会选择用绞肉机呢？第一个，绞肉机它有刀头，能够将这个肉打成肉浆，所以做肉丸会比较方便。第二个就是因为绞肉机它是旋转的，它能够帮肉浆上劲。像专业做牛肉丸的，一般是用的是打浆机，打浆机它也就是很像绞肉机里面有刀头，但是呢，专业的打浆机它是有专业控温的。但是我们自己家里面用这种普通的绞肉机，咋做到控温呢？就是我刚刚跟大家说的，咱要把这个肉先冷冻，给它降温，还有一个就是加冰块。咱将冻好的牛肉放入绞肉机里面，配料我就精确到克了，打在屏幕上。没有蒜头酥的姐妹，你可以用生蒜来代替，但是我个人觉得蒜头酥加进去又能去腥又能增香。冰块的话是一定要加的。现在我们就可以用绞肉机给它打上劲了。我每次说做牛肉丸原理的时候，好多人都不听啊。咱们一定要切记，你只有把这个原理记住了，那你不管你是做牛肉丸也好，猪肉丸也好，鸡肉饼也好，或者四方馄饨，你都能够做得成功。这个原理就是，不管你是猪肉、牛肉还是鸡肉，它这个蛋白质它都有一定的结构。这个结构的话，只有在低温的状态下搅打，这个结构会发生乳化反应，形成新的结构，而这个新的结构就会使这个肉变得非常的有弹性。所以只有保持低温的状态下搅打它才可以。我的这个绞肉机功率比较大，打的速度就会比较的快，很容易就上劲了，整个肉浆都抱团。像好多姐妹的绞肉机功率比较小，它打一打它就容易休息，出现光耀导红都没关系。咱们记得啊，在休息的过程当中，一定要将这个肉浆保持低温。那这个肉浆给它放到冰箱的冷冻室里面，给它冷冻。然后呢，绞肉机给它休息。等绞肉机休息好之后，咱们把肉浆再拿出来，再继续打，都没问题的啊。做肉丸成功的关键就是一定要控制温度。给你们看看上劲的状态，你提着刀片都掉不下来，整个肉浆呈现抱团，非常有弹性。这个时候牛肉浆就已经打好了，咱们就可以戳丸子了。来利用虎口挤丸子，再用勺子一刮，一个肉丸就做好了，非常的简单。煮丸子也要全程小火，慢慢的给它煨熟，要不然火太大它容易开裂。大概煮个30分钟左右，你用手去捏，比较硬的状态，咱们就可以盛出来了。放到冷水里，一冷一热就会更加的 Q 弹。咱们自己做的，就算是没有任何的淀粉，都可以做成功。只要记住全程保持低温，又 Q 弹又好吃，而且又没什么负担。咱这个丸子就做好喽。好多姐妹问我，冷冻时间长了，这个丸子就不太好吃了。那没办法，姐妹们，我们做这个丸子没有加任何的保水剂，因为冷冻时间长了之后，这个丸子会处在失水的状态，所以口感再去吃就不太好吃了。我就是建议大家，咱们可以一次性做个1斤呀，或者是2斤都可以，在1个星期左右给它吃完，不要冷冻的时间太长，因为毕竟我们自己家里面吃是不加任何的保水剂的。姐妹们，你们也去试试吧。